各位优视焦点财经的朋友，大家好，我是陈少豪 Howard Chen。周五在美丽的宝岛台北市的光华商场，跟大家来报道世界焦点财经。股市跑到今天为止，公告四季的盈余好坏参半，让你裹足不前。主播我从香港到台北持续来开会，主播观察到亚洲的市场充满了担心，对2019年即将要过旧历年之前的一两个礼拜一样心非常的担心。所以这种投资的脚步工作你的参考，对2019年一定要审慎而谨慎来投资你自己的布局。主播我今天要来谈谈，对了，光华商场。如果你是台湾的学子，在过去30-40年到美国留学的话，都有这样的经验，到光华商场买一部手提式的电脑或轻便型电脑带到美国，一起来攻取你的学位。所以这是一个非常让人怀念的一个地方。但是当主播在台北开会的时候，有讨论到要禁止华为还有Lenovo 还有中国的一切的相关产品，主播我甚是惊愕。因为你可以看得到，当你禁止大陆的电子产品到中国到台湾来的时候，事实上一样的，相对的，你的民粹经济主义因闭关自守，你也会影响你自己台湾电子产品出口到中国跟全世界去。此话怎讲呢？主播的观察，工作你的参考，从我们美国矽谷的30股票你就可以知道。 Apple Computer 从最高230块钱跌到曾经130块钱，跌幅100块钱，这是甚是正当的一个第四季3个月以来。所以你可以看得到，从 Apple Computer 上面，特别台湾的地方的经济依赖美国、中国甚是大。如果 Apple 都不行，你禁止华为进口到台湾，更是影响甚大。第二个观察，从 Micron Chip 来讲， Micron 从最高到最低也跌掉曾经到 55%。 你也可以看得出来，一样的，台湾也仰赖生产中国跟台湾互动的电子跟晶片产品。如果禁止华为到台湾来，台积电还有其他的中兴，还有其他的电子产品跟 chip 一样受到很大的影响。第三个观察，从 WD Western Digital 或 AMD 的身上一样看出来，下一步的无论是 5G， 台湾也甚是跟中国大陆相连甚多。你不能够禁止人家进口，而你自己要出口到中国去，没有一个互惠的好处。江山是一盘棋，你不能够只吃掉人家的棋子，自己没有让利。所以可以看得到，台湾民粹经济主义跟美国经济主义甚至英国脱欧带来的后续的不良的影响持续的在发酵当中。所以希望上帝祝福台湾当局决定的这些决策者，能够帮助台湾经济更加将货卖得出去，人带得进来，台湾经济持续发展。智慧人的话语，那一国以上帝为国的，还有他的子民是蒙福的。所以希望上帝祝福台湾的经济，也祝福中国跟美国的经济。Howard Chen，陈少豪，周五在美丽的宝岛台北市的光华商场跟大家来报道世界焦点财经。我们下次见。